开始。有一个孩子名叫刘怀尼，他是一个聪明勇敢的孩子，在大自然里东奔西跑，他淘气，他顽皮，心地善良。怀尼富有梦想，怀远充满活力。为了追求理想，不怕冒险；为了帮助朋友，不怕困难。在大自然里东奔西跑，他淘气，他顽皮，心地善良。怀远多勇敢，